大陆高铁车厢内，这名男子看着手机影片，不戴耳机就算了，音量还开得很大声。一旁乘客提醒小声点，男子却一秒暴怒。现在这个骚扰到其他人，他们都把手机关到去嘛。我这样的话，我是不是要叫陈体过来？叫你喊得过来嘛你。除了手机音量，大陆高铁最常被客诉的噪音，还有这个。孩子大哭大闹，没有大人上前安抚，整个车厢的人心情都和小孩一样崩溃。有鉴于噪音引发的冲突不断，京沪高铁率先试行静音车厢，规定乘客手机只能调成震动，并要求尽量不要说话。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，不是所有人素质都很高，那他打电话他可能就很大声啊，甚至有的人在那里看电视剧，他也开得很大声，你能怎么办？静音车厢的设计，有人喊赞，但也有人提出许多疑问：讲话多小声才符合标准？睡觉会打呼的人可以到静音车厢吗？而且，就算乘客发出噪音，现阶段高铁人员也只能口头劝告，没有实质罚则。静音车厢到底能多安静？被打上大问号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